Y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 Win 啊。今天我要成为女人了。第二个任务就是要当她的女朋友，就是要让她感觉到爱情的味道。Oh my God, I'm so pretty。现在我们就要去找我们的目标人物小明。何？我今天是你的女朋友。老公，吃饭喽，亲我一下。在我的宫殿当中，头脑开始发梦，我的超能。亲我一下。这样。谢谢老公。你吃了哎呦，干！好吃吗，老公？好吃哟。好吃啊！这样我帮你把碗拿去洗呀。真的吗？嗯。给你。恶心哎！不然跳舞。OK， 现在吃完了，我就要帮我老公洗碗。老公，你有没有要我为你服侍的东西？那我们这里人少少，只有我们两个人帮你按摩。真的？恶心咩你屌！我帮你按摩。你先按呐，他表累耶。谁？舒服吗？错的吗？不是那个东西要你帮的，就是我想要你去做鸡养我。我讲都是你今天的女朋友，你要我去做鸡养你，你可以有志气一点嘛？还要我去做鸡养他 ？OK， 不用紧，这口气我忍。那我继续帮你按。OK。我把我的口红色有味道。哎，我手套。快点娱乐一下。来娱乐。爱情的恰恰。不要这样敷衍我哎！我今天很装到这样子，我很辛苦了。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了，快点。真的吗？帮我收拾房间。帮我准备热水洗澡。用准备，你转一下就有了。我娱乐你先，快点。你讲啊，你要讲。我可以讲。哇，这个是舞蹈还是？OK， 水枪月尾不用买的。快点，躺下，你躺。你怎么懂？你怎么懂？不要！我帮你打。不要 OK， 我用背盖着。你了，不要啊！对不起啊，我男朋友有点激动。你才是我男朋友。不要了，拖出来！哎，不要！不要！哎！我给你，你去死啊！请你。你去死！有人叫爱爱啦！救命啊！来个艾文，你上！不要跑，不要跑！我讲啊，我今天是你的女朋友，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快点，不要吵我们，快点，我们进房间。快点！快点！进房间，我还有东西要给你做的。我要去冲凉。去啊！快点，我帮你准备，快点。我有热水准备好了。你冲啊！喂！笑我一口。来，我们一起冲。不要！要！要一起冲。不要！头发有味道了。你头会走的。走开！我要冲开！你走开！你走啊！我不给你了。你是耳机不是要看到我？难以形容我。你可以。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一起冲！不要！来啦！我不要！来啦！不要！来，快点！不要！快点！我不要！不要脑改，我帮你洗屁股。不要！不要！
OK 啊，我老公讲没有。唉，真是现在当人家女朋友又这样辛苦。哇，热。OK， 现在等他都在冲凉，就来自拍一下，做一个纪念。今天扮到这样美，是不是？那你可以不拍照。所以等一下我就等我的男朋友出来了，我就继续的服务他。OK， 现在的时间是5点42分，所以老公你有要去哪里吗？突然想要去 7-Eleven 买东西。哦，是啊，这样走。可以不要带你吗？我现在是很下水你是吗？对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去 7-Eleven， 因为我的男朋友他讲还要去买一点东西，是吗，男朋友？喂！女朋友吗？女朋友是这样。哎，你马高凡。所以身为男人的你，是不是应该给钱呢？哈，你要我女人给钱啊？你蛮好笑。你是我男朋友呢。baby， 啊，要这个买。哦，你拿打飞机。你来7-Eleven就买2罐奶，然后就回家。我那是买1罐肉。男朋友讲还要弹一首歌给我听，来你弹。耶，掌声！到我了，到我弹给你听。快，到我弹给你听。快！再加上这一个音响，看到吗？他很执着那个键，代表什么？代表他对那个键的热爱。喂，来啊！我念到壮壮了，我要把我男友给操死。哇，那丁肉的。因为我男朋友讲他要打王者，对呀，所以我要陪他打王者了。来啊，就 steady。我会很温柔的陪着你打。喂，拿主宰，抢掉他！抢这了我。打你！哇！呀！喂，现在不要动啊，关眼睛 ，relax。不要。relax 啦，哎呦 ，relax。喂走，我要按。按摩。靠呀，18斤当时。基佬啊！走开啊，仆街！什么？下耶！恶心啊！最恶心。我是你女朋友，男朋友我讲。这样给男朋友亲一下可以吗？不可以。就一下啦。有很多笑，刚刚很多笑。没有看到，全部乱到完了。一下就好。不要一下，我要做结尾，要给我 kiss 一下。快点标！如果你要好啦，所以现在我会先去冲一个凉，然后把脸上的妆卸掉先。所以我现在就去冲个凉先啦。OK， 好啦，现在就到了影片的结尾了。以上我一轮对这个仆街做东西嘞，其实你们可以 feel 得到，我就是想要给他一份就是恋爱的感觉，因为他的。你给到我噩梦。不要乱动哎！这下有记录下来。你们看，他就是这样子给我噩梦，然后你有爱心。一些女性的观众，如果对小咪有兴趣的话，就去到 Instagram， 然后自己去 inbox 他啦。所以今天。
OK， 所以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啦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，明天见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，谁又拿了？哎呦，我的频道就快要突破250K 了啦！在这里，我想要跟你们讲，我将会送出1双鞋跟1只手表，任选。快点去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然后再去到我的 IG follow 我。这样子的话，你们就会有机会得到我送出的奖品。所以还等什么？快点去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 follow 我的 IG。无论你在什么地方，我都会把这个奖品送到你的家。所以呢，就在我突破250K 的时候，记得留守我的 IG， 我会在那一边公布幸运儿。今天就是来跟你们讲这个好消息啦，所以我们在250K 见吧，加油！那在我的宫殿当中，头脑开始发梦，我的超能